澎湖县湖西乡顶湾村有工地，昨天晚间突然冒出火势，那因为这风势强劲，造成了大火迅速蔓延。大火将堆置在工地的这个木栈板点燃，差点就波及周边，造成野火。消防人员3个多小时，终于将火势扑灭，但是有一辆堆高机惨遭焚毁。不过这工地为什么会起火呢？现在还有待厘清。Hello， 我是庄慧琪。想要抢先掌握最及时的新闻资讯吗？赶快订阅、按赞、开启小铃铛，锁定华视新闻 YouTube 频道。